好危险哦！住左边，住右边，康熙来了，黄金舞台。娱乐新闻，超级星光大道，欢乐一百点，连环炮，不会啦，因为我们都是，我们还是有一颗尊敬的心。没有没有，因为我们都希望是他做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没有，这没有 C 啊，完全没 C， 完全没 C。不是，因为就真的就不可以看了、啊。这一定的啊。我觉得会看到很不一样的我们，就是无论是我们四个，对对，或者是就是郭哥、子玉姐还有韦总哥，我觉得那可能都不会是电视上会看到他们。我认为啦，剧场表演就是要。亲临现场，在外面说的天花乱坠，他就厉害，都不如你亲临现场来的准。而且你每个人来，你得到收到的东西都会不一样。那希望只要你能从剧场离开的时候带走一点点东西，我们就很开心喽。谢谢大家收看，一定要来看。